你不是严党，谁是严党？呸！严个老80大寿的时候，一柱擎起大明天，那句诗不知是谁做的，不会是阁下你的大作吧？就凭你也有脸指责我是严党？哼！别送老贼60、70、80的生日，我李某从来没给他贺过一次，凭我就可以骂你们这些奸党！你少说！